斯隆女士描述一位对美国外交具有极大影响力、极为聪明狡猾的女性政治游说客麦德琳·伊丽莎白·斯隆，面对枪支管制法案，在敌众我寡的情况下，仍执意一战，坚持支持枪支应严格管制，以自己的方式对抗反对枪管派的故事。如今描述敌众我寡、背水一战的电影数不胜数，讲职场生死斗的电影更是不胜枚举，但是没有一部电影能像本片一样。先不说女主角斯隆女士的超强角色设计，电影本身就没有任何供观众喘息的空档。危险和议题总是一波接一波的来临，没有人能预测接下来的发展会是如何，所有的预测几乎都在下一秒便被摧毁。全片更有许多次的大翻盘，更没有人能预测结局。今天的木鱼见闻，我们推荐一部电影 Miss Sloane 斯隆女士。电影一开始便以斯隆女士的这么一段话揭开序幕，而这段话也贯穿了整部电影。到后面就会发现，其实整部电影的核心早在一开始就已了然揭露。本片以倒叙和插叙的手法，讲述斯隆女士如何面对参议院的听证会，过去三个多月做的所有事。刚开场不久便是本片时间轴末端的听证会现场，在这里作为引导观众以回溯的方式探究发生这件事的原因，也让担任听证会主席的参议员朗诺·史贝林早早登场，其实也是一个伏笔。电影早期斯隆仍待在老东家科氏联合企业的这段期间，看似简单，且在全片里是属于教会协的一部分，但内涵的伏笔其实很多。首先，他最得力的下属珍·摩洛伊和他在厕所里谈话那段，便看出斯隆其实有在秘密服药，且只有珍知道。两人在谈苏格拉底的事实，珍也间接表明他的立场。编剧在珍这个角色上其实还真的下了很多心思，他的一举一动几乎都有暗藏意义。在科氏期间，他处理了有关印尼棕榈油税案的事件。斯隆为了不让政府提高对从印尼进口棕榈油的税金，请国会议员到印尼度假，给予五星级的服务。虽知这是不合法的，但斯隆说，如果请非营利组织负担费用而非印尼政府，在法律上就不会涉嫌贿赂。他钻法律的漏洞，以此来达到自己的目的。这里依然在塑造斯隆这个角色的个性，以及为某个更远的计划做伏笔。时间推进，终于进到了本片主题——枪支管制。参议员乔治·杜庞委托科氏为他们打这一场仗，科氏的老板群没理由不同意，毕竟其实你看就知道拥枪派会赢，光人数和资金就成压倒势，而且科氏还有斯隆，没理由不接受委托。但斯隆竟令人意外地拒绝了，他对上司帕特、康诺斯和杜庞的想法极为不屑，认为他们模糊枪支管制的焦点，非常迂腐，而且只向前看齐。他说他基于某种理念无法接受，这也触怒了杜庞以及康诺斯，但斯隆并不在乎。在一场聚会，他因缘际会认识了小公司彼得生公司的老板罗道夫·史密特，他给了斯隆一张纸条，上面写着，被定罪的游说客，别轻易小看他。斯隆在思考后选择转换阵营，在公司宣布消息，表示谁要和他一起走。除了他最得力也最要好的下属珍，其余他的团队都跟随他离开科氏，前往彼得生。在这里，斯隆女士所做的不只是换公司，而是彻底转变工作上的立场，从反对枪管变成支持严格管制枪支。这不仅意味要离开工作了11年的公司，也代表要和前东家开战，而对方却可能洞悉你的做事风格，代表对方可能会准确预测你的下一步。尤其当你最得力的下属不跟随你时，这可不是闹着玩的。没有绝对的自信心，没什么敢这么大胆。这里斯隆女士就散发了极强烈的自信心，表示就算你狠了我，你还是赢不了我啊。对自己的自信以及对枪管的必胜决心便清晰可见。至此，斯隆正式和科氏决裂，踏入彼得生，而珍则选择安稳留在了科氏。进入彼得生后，他随即有了更多更完善的团队，其中包括艾斯美·马纽加瑞。在下班时间，斯隆看似有意无意地接近他，
并且一起到快餐店吃晚餐。斯隆透露，他每天都到这边来吃饭，因为方便。艾斯美大为震惊，因为对他来说，美食是很重要的事。在席间，斯隆终于说出他要说的话。他说他发现艾斯美的所有研究及职涯方面都是有关枪支管制的方案，似乎对枪管特别有兴趣。然后他接着表示，他发现艾斯美的履历很完善且专业，但高中的校名却是空白的。艾斯美沉默，他说他不希望因为这件事而影响人们对他的评断。斯隆接着问，如果他的这段过往成为他们制胜的关键，他是否愿意将过去说出？艾斯美没有回答，斯隆也不再问。斯隆在彼得生公司的表现令人惊艳，他轻而易举地就点出制胜的关键，以及接下来每个人都该怎么走，瞬间使大家对他敬佩至极。他指使每个人去做他要求的事，但大家很快发现许多事都怪怪的。斯隆没有解释，他只要他们做就对了。大家认为这是他独特的思考方式，事后也证明某些事的确是最佳的方法，但有些事却始终不得其解。直到有一天，众人开会时，他当众揭发了团队中新西亚的不忠，以照片佐证，证实他是内奸。史密特马上派人将新西亚撵了出去，大家松了一口气，却又纳闷，为何斯隆女士会知道新西亚是内奸，且得到那些照片。直到同为团队的克拉拉问他，他说了，不知道。克拉拉顿时惊吓，难道他派人跟踪同事全部人？斯隆没有否认，克拉拉知道他找到了最近以来那些奇怪任务的答案。这只是个幌子，为了揪出内奸。这挫败了对手，斯隆在此可说是大成功，却让同事开始心生畏惧。当然，或许这也是迟早的，毕竟她是斯隆女士，狠绝无人能比。解决了内奸的问题，她更投入问题了。她用尽奇迹拉票，但对手何尝不是？他们虽然没有正面交锋，却在私下暗中较劲。对手使出内奸谍报手段，斯隆女士难道不会吗？她自己私下其实有一个专门谍报的小组，总共六个人，用最高的技术来窃听监视，对手却丝毫都没有发现。史密特知道以后大为震惊，且十分光火。他认为斯隆女士的手段做得太超过，斯隆却根本不在乎这个，他只在乎较劲之后的最终结果。这就是他的手法，他总是在法律与道德的边缘游走自如，以各种合法和不合法的手段来取得成功。他说，大家往往只会看到最后的成果，而不会看到其中的过程，那不重要。在一场电视直播节目中，斯隆没有按照之前安排好的讲稿和应对方式走，令观看的同事和老板大为惊讶。随即，他竟然说出艾斯美是1998年一场校园枪击案的幸存者这个重大的秘密。镜头当即转向就在直播现场旁观的艾斯美，这令他以及同事们瞠目结舌。艾斯美被迫面对镁光灯下的询问，也成为举国瞩目的焦点。艾斯美当即崩溃，在化妆间痛哭。斯隆走了进来，表示他不会虚伪地说这是一时兴起，他确实早已想好这一步。艾斯美问，是什么时候开始让你打了这个主意？那次快餐店的谈话之后吗？斯隆没有说话。艾斯美再问，那是第一次见面啰？斯隆仍不说话。艾斯美哽咽着问，如果当初你询问我时，我说不要说出这件事，你还是会这么做吗？斯隆终于开口，会，还是会。然后他要艾斯梅赶快调节好情绪，准备走出化妆间面对媒体。此时的艾斯梅更领略到了斯隆的野心和他所有的运筹帷幄，此时的他被迫成为斯隆迈向成功中运用的那一个棋子。斯隆并不后悔自己做的事，就如同窃听和监视一般，他都认为这只是他的一个手段罢了。在此之后，艾斯美成为镁光灯下的焦点，也成为枪管案的主力大将。他的现身使得支持枪管派的人数大为增加，情势一时有所逆转，他们开始居于上风，铁票数越来越多。斯隆并未因此而懈怠，他仍然执行着他的每一步计划，直到某一天。
当他在快餐店吃晚餐边和艾斯美通话时，艾斯美在另一个城市遇上了麻烦，他被某个激烈的拥枪人士抓住，眼看就要杀了他。这时后方突然出现一位善心拥枪人士，将想杀害艾斯美的人击毙。随后这件事被各大媒体报道，情势再度大逆转，反对枪管的人士抓住这个机会大书特书，几乎成为全国头条新闻。加上反枪管派对参议员的利诱，令倒戈人数大幅增加，几乎已到不可逆的形势。这件事情林思龙女士大幅震惊，因为这也是她始料未及的。在电话中发现异状后，她非常担心，直接在快餐店大叫了起来，也不断询问艾斯美还好吗。她冷漠下那一点点的人性光辉在此时终算是显现出来。事件发生以后，她专程飞到艾斯美所在的城市的机场关心她。她说抱歉，但艾斯美没有理会。艾斯美之后说，他曾经以为这一切都是你策划的。斯隆告诉艾斯美，他经常不知道界限在哪里，不知道有没有踩线。艾斯美说，当你不尊重别人时就是踩线了。艾斯美18年前的心理阴影因为斯隆而被揭发出来，被迫重新面对和接受询问，如今差点丧命，有如重回18年前那场可怕的枪击案。他最后跟斯隆说，我还是会为这方面的事而努力，但离你越远越好，没有人喜欢被利用，何况这差点要了自己的性命。艾斯美心里的痛被斯隆揭发出的那刻起，似乎就给两人互动的局面下了一个定律。电影至此本看来已是无可逆的局面，枪管派注定会输，而斯隆女士为成功所做的那些事也要在听证会上被揭发，终将入狱，那些付出也都要化为灰烬。但最后的结局却令所有人都大吃了一惊。在参议员朗诺史贝林的一个又一个逼问是否曾提供国会议员免费住宿，是否有药物成瘾及滥用，是否有请违法的伴游以满足性需求，是否曾以窃听及监视的手段来掌握对手的行动，斯隆女士依然处变不惊。即使对手连她请的那位伴游福特都找来了，斯隆女士仍闻风不动，看起来仿佛早已知道这件事。可令人震惊的是，福特坦诚自己的工作内容之后，竟表示没有见过斯隆女士，只说他们是在某次聚会上偶遇的人。斯隆女士的脸似乎闪过一抹惊讶，但转瞬即逝。隔天的听证会，史贝林参议员问斯隆女士还有没有意见要表达。就在此时，艾斯美走入旁听席，斯隆女士看到了。在停顿一下后，斯隆女士表示自己有话要说，并走上证人台坐下。她喝了一口水，开始娓娓道来，她对自己的某些行为道歉，尤其是利用信任自己的人甚至伤害到她的生命这件事，她感到非常抱歉。她喝了一口水，然后继续说，我一直把我的心腹留在科室，现在请各位打开你的浏览器，输入一串数字，点开名为地震的档案，那里面有科室贿赂和利诱参议员的证据，而那个参议员正是朗诺史贝林。全场开始骚动，史贝林只得宣布休会，黯然离场。对手的错愕与难堪，同事的欢欣与惊喜，律师的震惊与佩服，旁观者的惊讶与不解，全场每个人都有十分澎湃的情绪，唯有斯隆女士仍坐在那里动也不动，表情也仍没有变化。而那位心腹真在斯隆揭开这一切的前几秒便已递交辞呈给科室离开听证会。真为科室做的一切皆受命于斯隆，目的就是为了近距离掌握对手的行踪以及引导他们亲临听证会，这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电影最后，斯隆仍进了联邦教化所，因为使用非法窃听及监视来知道对方的行踪。他为自己的信念做事，为自己的好胜心做事，在成功之际将自己抛出，成为计划的一部分。他就是那最后一张王牌，是连环计最后一招，也是最狠的一招。想成功就得先抛开自己，运筹帷幄，所计划的一切中包括自己的人生。斯隆女士无疑是一部精彩绝伦的片，在美国的票房却奇惨，在专业影评网上的评价也令人震惊的低，反而在台湾掀起极大好评。最主要的原因
就是本片的主题背景，完全就是美国的敏感议题枪支管制。因为用枪派的施压以及影响力，使得本片已有遭到恶意低评的现象，也与本届奥斯卡无缘。先谈主角斯隆女士，一位聪明绝顶的顶级政治游说客，她总是运筹帷幄，每一步棋似乎都在很久以前便计划好，不论看起来是碰巧或是刻意设计，却无人能精确地预料她的下一步。她对所有事几乎都冷漠以待，把身边的同事通通只视为可运用的资源，且早在心里盘算好如何在适当的时机运用这些资源。她接近任何人似乎都是有目的的，她几乎不睡觉，乃至需要兴奋剂才能延长清醒时间。她也没有所谓的家人和家庭生活，除了同事也没有其他朋友，只能请伴游来满足她的性需求，连吃饭在她眼中也是不得已才做的事。她对所有人的态度都仿佛罩上一层纱，只透露她认为对方要知道的事，或将这些事用来利用对方，甚至自掏腰包请人跟踪她的同事以检查是否有内奸。她不知道所谓界限，经常触怒被她利用的人，她自己却毫不在乎。她擅长行走在灰色地带，也擅长以说谎构筑一切，为了成功可以无所不用其极，窃听、监视、贿赂、威胁，样样来，什么卑鄙狡诈的事都做得出来，可以为了达成目标而游走在法律与道德的边缘，又将所有事计划到几乎没有任何缝隙，所有成功的手法在他手中有如连环计，一环扣一环，手段之狠，思考之缜，无人能与其比之。他将自己视为最后那一张王牌，成功到手之际，他可以毫不考虑地将自己抛出以达成目的。他的自信随时都是爆满的状态，换句话说就是极为高傲自满，而且其实非常不尊重别人的意见。他渴望胜利胜过任何人，为此他能付出一切。她是斯隆女士最狠绝却又最厉害的人，她同事对她敬佩至极，敌人对她憎恨至极，她丝毫不在乎。斯隆女士这种角色设定似乎注定只存在于电影、漫画等虚构世界之中，因为现实世界根本没人能想到那么多，付出那么多。她太强大了，导致大家都很讨厌她，想毁灭她却无人能做得到。大家不得不承认，除非他自己毁灭自己，否则没人动得了他。要能演绎这种角色，演员的功力超级重要。杰西卡·确斯坦一向演女强人出名，但即便如此，斯隆这个角色仍是有极高的挑战性，若演得不好，全片就不用看了。杰西卡以高超的功力完美演绎斯隆的自负、坚强与好胜，也演绎了他背后那一丝的脆弱。杰西卡演的斯隆那种气场极为强大，而且是由内而外散发出来的，绝非徒具表面。他走的每一步路，说的每一字每一句，乃至每个眼神，气场都太强大了，那种锋芒足以掩盖身旁任何人。如此精彩绝伦的表演，其实绝对有资格拿下奥斯卡最佳女主角奖，却因敏感议题而无缘，实属极大可惜。这部电影实在相当精彩，一波又一波的高潮迭起，令人目不转睛地盯着荧幕看，且节奏真的非常快。在你认为危机解除时，又来了另一波的危机，在你认为势不可逆时，却又颠覆了你的想法。这部电影总是出其不意，就如同斯隆女士般，精彩又紧凑，且丝毫不会让人看不懂。即使有许多专业术语夹杂在台词里，参议员的名字也真的多到不行，让人都快搞混谁是哪一派，但整体的叙事节奏还是十分流畅。唯二的缺点在于对斯隆女士的背景及过去描述几无，让人不太了她个性的速成及怎么踏上游说客这条路。最后福特为何要帮斯隆女士隐瞒请伴游的事，他们的关系应该不足以让福特这样为她冒上做伪证的风险。若改进这两点，可以说本片几乎就是满分的状态了。但就算有这两个缺点，本片在各方面仍属上乘之作，各个演员都拿出自己的最大本领，不止杰西卡·确斯坦那令人屏息的精彩演出，饰演艾斯美的古古玛·巴塔劳的表演也相当令人赞赏，其他演员的演技也都有很高的水准，更不用说编剧纳神思考，实实在在给了观众一个最优质的电影。
斯隆女士真的是一部不看会后悔终生的片，除了精彩我能说的还是精彩，真是太棒了。今天的电影推荐就到这里，我是原媒体朗读者雪山，也欢迎您明天继续来我们原主平台，追索真知，探寻真理，做一个迷茫时代的明白人。